首先我们讲我们对 H 的诊断单一偶发的这种冲击声音，我们怎么去诊断？那这个的话，这个原理比较简单，跟你用那个底盘听诊器的原理差不多，就是用多几个探头分布在不同的位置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看哪个探头传来的声音是最大的，或者传来的震动是最大的。那这个信号最大的这个探头所在的位置，就是离震动源是最近的。那这个对 H 的诊断的原理是比较简单的，这个大家比较容易理解。那不同的是 Pico 的设备呢，它可以帮你去记录，像这个图的话，是我们在入室的时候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图的上面这个位置，黑色很粗的这个线呢，就是我们每个振动探头传来的信号。然后呢，蓝色这一条线的话是我们的发动机转速，红色的是我们的车速。像这个数据，我们车在外面跑，我们边记录边开车边记录，然后呢，在这个位置我们感受到有震动了，我们就在软件上面标下来，点一下画一条线，然后继续车在跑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又有震动了，我们再标注一下，这边又有震动，标注一下。那我们记录下来这样的数据，我们就回到办公室，哎，看我们原来在哪里标注啊，有震动的啊。假如在这里有震动，我们标注了，那我们就选择这一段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看，我这边记了3个探头，红色的、蓝色的、绿色的，然后我们就看这3个探头，在它的信号哪个最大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位置是震动是最大的，这个蓝色的这个探头震动是最大的。那这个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蓝色所在的探头离的那个振动源是最大的。那这种诊断方法对 H 的诊断方法非常简单。